那吸笑气哎，吸到睡着哎。逆向停在大马路中央，远景探头一看，驾驶竟然在座位上呼呼大睡。然后他现在嘴巴咬着气球呢，睡着了呢。实在太大胆，边开车还边吸笑气，连警察到了也完全没有发现，支援警力将他团团包围。你在干嘛？没有，睡着。睡着。已经逆向过来了，怎么回事啊？这不是说声拍死就没事了，大哥，您在上午7点多上班接风时间睡着，挡在路中央，已经造成大回堵。这边路上都是车，都因为你这台车堵住吗？上下班时间嘞，现在。状况就发生在新北市这个路口，警方调查，19岁无薪驾驶租了一台白色宾士车，早上7点多从桃园出发，开车之前吸了彩虹烟，坐上驾驶座又开始吸笑气，一路开到莺歌，却在途中直接睡翻，挡住车辆通行至少5分钟。男子用的就是这两瓶达拉拉，放在副驾驶座，被远景发现，他嘴上还叼着笑气的气球。落网之后，供称向卖家交货，一口气花了10000元买下这两只中型钢瓶。但他带着2罐出门找朋友，怎么还没到对方的家，自己就先开来吸，处罚最重可以开罚30万元。这名男子一个早上又吸笑气又抽彩虹烟，虽然没有引发事故，但尖峰时段独驾挡到别人的路，恐怕也让不少赶上班的驾驶气得要死。 TVBS 综合报道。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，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。